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一块红糖，加它煮一煮，专克顽固老痰。喝一次，沸痰一扫而光，气就顺了，喉咙特别爽。说真的，有时候你不得不佩服老祖宗流传下来的东西，玄乎其玄，但关键时刻真能把你从泥潭里面拉出来。就前阵子天气刚好转凉，我那嗓子就跟被人遗弃的百年老蜂箱似的，干痒，时不时还咳两声。最要命的是，总感觉喉咙深处卡着一团若有若无的黏痰，咳也咳不出来，咽也咽不下去，一天到晚就在那里呀呀的清嗓子，像个半吊子男高音在练声，把我们家猫都给整烦了，看见我就要倒走。市面上的那些润喉糖、止咳糖浆，吃也吃了不少，吃下去的瞬间是挺舒服的，一股薄荷凉意直冲天灵盖，但好不过3分钟，药效就过了，该痒的痒，该咳的咳，该卡的卡，治标不治本。成年人的世界里果然没有圣诞老人，一切都得靠自己。就在我快要放弃的时候，准备和这口老痰同归于尽的时候，我妈不知道从哪里得来一个土方法。我当时听了就笑了笑，不相信老妈的这个方法有效。刚好这个方法需要用到的食材家里面都有，那就死马当活马医吧。于是老妈就立马动手做了起来，做好之后端了一碗让我趁热吃。你还别说，吃完真的是一股气从嗓子舒服到肺部，感觉立马就把我的气管给清理开尽了，真的特别的舒服。咳嗽呢，当天晚上就停止了，第二天早上嗓子也特别的舒服，不用再清嗓子了。这个方法和食材都非常的简单，现在就把它分享给大家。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个苹果，苹果相信家家户户都有吧。苹果呢，不需要去皮，只需要清洗干净，切成块状就可以啦。苹果是一种营养非常丰富的水果，老人孩子都爱吃，但是咳嗽的时候可不要直接吃生苹果，我们要把它煮熟来吃。苹果富含果胶和抗氧化物质，能够温和和滋润我们的呼吸道黏膜，减轻干咳症状。它含有的胡皮素具有抗炎的作用，尤其是对于支气管炎引起的痰液粘稠有一定的改善作用。苹果皮中的多酚类物质，它可以增强呼吸道防御能力。感冒咳嗽有痰的时候，吃苹果一定要煮熟，软化它的纤维，容易吸收，增强它的润燥效果。避免与寒凉的食物搭配，会加重咳嗽、痰多等作用。另外，苹果中还含有维生素、果糖、果酸、膳食纤维以及矿物质元素。适量的去吃一些煮苹果，不仅能够为身体补充营养，增强抵抗力，苹果中的膳食纤维还能够促进肠胃蠕动，有利于消化吸收，缓解积食、胀气以及便秘等病症。此外，煮熟的苹果，它的果胶以及多酚类物质还能起到一定的降低胆固醇以及稳定血脂的作用，特别适合肥胖或者是血脂高的人群去食用。苹果我们只需要半个，去除果核就可以啦，切成这样的块状，然后放一旁备用。这会儿呢，我们再准备几个金桔，没有金桔也可以用橙子代替。金桔我们用盐水先给它浸泡一会儿，去除农药残留，然后再来清洗。金桔是一种非常营养美味的水果，很多人都特别的爱吃。这种金桔呢，它是连皮一起吃的，吃起来非常的甘甜。它不仅是水果，它还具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化痰平喘的作用，尤其是嗓子不舒服、
有粘稠的痰液，咳也咳不出来的那种感觉。吃上一点金桔会让你立马就气顺了，因为金桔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挥发油成分，能够缓解咽喉不舒服，促进痰液排出的作用。金桔止咳化痰的作用主要来源于它天然的果皮含有柠檬烯等挥发油，能够稀释痰液，促进痰液排出。对于风寒型咳嗽，伴有白色的痰液特别适用。果肉它富含的维生素 C 能够增强呼吸道黏膜防御功能，减少炎症刺激引发的咳嗽。传统的吃法就是用金桔搭配冰糖煮着吃或蒸着吃。这个金桔清洗干净，我们把它对半切开，然后用牙签把里面的金桔籽给它挑干净。如果没有挑干净这些果核的话，它会发苦的哟。最后呢，再准备适量的红糖。红糖它不仅是我们厨房里的一款调味剂，红糖中含有多种矿物质和维生素，能起到一定的补中益气、健脾暖胃的作用，从而缓解咳嗽和痰多的症状。可能有些朋友会问，为什么不是加冰糖呢？冰糖止咳效果会更好。但是苹果和金桔都属于寒凉水果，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搭配红糖。红糖它是属于温性的，所以呢，这样可以中和它的寒性。接下来我们把这3种食材放在锅中，加入大约2碗的清水，盖上盖子，用大火煮开，转小火煮15分钟。时间到，关火，让它再焖5分钟左右。这样里面的苹果已经煮得非常的软烂湿滑，又好吃啦。时间到后呢，直接装入碗中，一定要趁热喝哦。盛出来一碗，浓浓的果香味，汤色非常的通透，琥珀色。软烂的苹果入口即化，连汤带料一起吃下去，一股暖流顺着食道滑下去，感觉那股气立马就变顺了，就像给干燥的喉咙做了一次深度的 SPA。 之前那种火烧火燎紧绷的瞬间就会立马安抚好。第2天感觉特别的大，就是喉咙舒服了不少，嗓子也清爽了不少，而且不用再一起床就清嗓子，简直就是喉咙的救星啊！建议有和我一样经历的朋友都去试一试，百试百灵，不仅好吃，效果还特别的好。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哦。好啦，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希望能帮助到你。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加分享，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